小人国财经，大家好。最近呢比较丧，就没有出视频，怠慢大家了，对不起。不过我也总结了一些心得体会，稍后做视频的时候分享给大家。现在发稿时间是美东时间的半夜12:08，当前比特币价格在57212左右，大盘持续在55000至60000区间震荡，没太多可说的。后市只需重点关注何时跌破55000或者突破60000点即可。趋势方面，中期继续保持空头趋势，但只要不跌破55000，也可以看作是震荡行情。总结一下就是震荡行情。好了，晚安各位，祝好梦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